嚯，看脚底下，哇！哎，大家伙早喽！6月27号星期六，札幌也下雨了，台风来了。然后在哪儿来玩过的小伙伴，大概率可能来过这儿。你看，这个就是这札幌有名的商店街，李小璐，这是这是最头，一直往那边。这白棚子可能是是周末的活动，露天的。我看多少钱啊？嚯，海鲜饭好贵呀，好贵呀！按现在的汇率也好贵啊。看这个5280，最贵的7980，8000日元。现在差不多1000日元是42.5块到42块吧，这样子。我们今天还是去河边儿。下雨了，雨还挺大的，而且挺冷的。哦，看大螃蟹。都穿少了，但是没有别的衣服，穿皮肤衣我觉得有点多。今天还是空腹出来的，没吃东西。从住的地方到河边不到2公里吧，然后到了河边咱们跑20个1分钟快慢，快的组不全力冲的那种。今天平田先生的早训练取消了，大阪的雨特别大，昨天听说都发水了。先一会儿到河边再说啊。雨比想象的大，这路面都有薄薄的一层水了。像这种天气跑一个小的中强度、中度吧，这样时间过得快一点。慢跑的话太消耗了，太冷了。热身到2公里就开始。20个的话，就是一共跑40分钟，差不多能跑10公里不到，因为有慢跑，然后就回去。今天下午的飞机飞回去，不知道飞机能不能顺利啊？按说这个雨应该问题不大。这个路况不好啊，积水，我没有想到。这就既来之则安之，反正鞋已经湿了，回去洗澡一冲就行。呵，那汤水了感觉，那马上2公里了。啊，开始第一个。今天这不跑快了，路面不行，就当轻松的变速跑。3分41。我总跟训练营的小伙伴说，就变速跑，不管是什么强度的变速跑，只要是变速跑，就法特莱克，强度一定得控制在你这一个快跑结束，能很自然的慢跑。你不能说一停，我要停下来喘，就弯下腰扶着膝盖喘气，那就说明强度大了。但是也不能刻意为了这个太故意收。像我今天这个对我的能力来说就是故意收，我大概应该是跑到3分30，或者3分35以内吧，是合适的。备赛到巅峰期的时候，应该要跑到3分25以内。那下一个了，得，嚯，趟水了，哦，刺激刺激，好久没这感觉了。这大阪城那个路不太积水。嚯，看脚底下，哇！
吃着透透的。3分46，上一次我们趟水还是在北京呢。对，我发现你看它河边这河堤这个路是没有排水的，就靠自然的往下渗，或者往河里流。它不像路面上，但是这边路面上的路积水也挺严重的。这雨不算太大。正在想今天跟大家先聊点什么。其实这种天气，可能大部分人就不跑步了，连一个跑步都没有。但其实马拉松，如果您是希望在业余马拉松赛场上跑出好的成绩，首先训练是要连续的，其次就是我觉得什么环境只要没有严重的安全问题，都得体验体验。我去年那个富士山马拉松就是雨，那年的波士顿23年的也是大雨，大阪2次，一次下雨一次下雪。就这种天气，否则你第一次把鞋踩到水里会紧张的。又开始了，如果鞋从来没有全湿着跑过步，第一次肯定没戏，心态就炸了。不用太担心说进了水磨水泡，正常情况下大概率不会的。再说磨就磨了，脚上的伤很快就能好。我基本上从来没磨过，就是因为下雨，从来没有过。像这种河堤，就是别是雷雨，它打雷就不太行了。今天唯一的问题就是有点冷，确实是有点冷。这1分钟好快呀，3分44。业余马拉松爱好者，实话实说，你不为了说这成绩我拿它干嘛，但是也不能像有些人口中说的那种，就是你既然不是专业的，就完全不应该努力。我觉得那种人才是最讨厌的人。那上班我还不是专业的呢，那不也得努力吗？对吧？上学也是啊，那不可能每个人都是科学家，那不也得努力吗？什么爱好都是。我觉得马拉松这爱好已经算是挺健康的了，努力就努力呗。你就说真落下点什么伤病、硬伤，慢慢就会好。走，下一个。所以有时宣传那些，就我听着那些不叫宣传啊，就有些发小视频的，说那话怪怪的，因为气人有笑人无。这下雨这跑步这种事儿，就是你别穿普通短裤，相信我，穿压缩裤，压缩裤感受不到变湿带来的影响，普通短裤不行。上衣真的没办法，没有能在雨天保持干燥的衣服，它蒸发不了。而且没有湿透了不贴身的衣服，盔甲可以，对，盔甲可以。哦，我到头了，3分49，我居然跑到了河堤的尽头。哎，咱们跑了快5公里了，一个人都没有。确实风也大，雨是斜着下来的。哎，给屏幕前夏训煎熬的小伙伴们打打气。我们训练营的小伙伴们也说，夏天太难了，确实太难了。我的观点是，第一，没必要一定要硬顶，但是呢，也不能完全松下来。可能和冬天比。这么说，冬天其实硬顶是可以顶的，除非是极限天气。夏天有的时候硬顶不现实，太热的时候。逆风跑一组啊，走。
2分35，就是没必要说一定今天都30多度了，然后我订了一个30公里的课，碰巧今天湿度又大，然后订到一半，跑到一半就已经感觉不行了，喘不了气了，还硬顶，这个我觉得没必要。就包括今天我是有心理准备的，我觉得如果风太大太冷，我就不跑20个。但是关键是有这个走出去的动力和勇气，我觉得足够了。我不知道麦克风是不是要让水糊住了啊？有时候这种运动相机它那个降噪的算法造成麦克风让水稍微糊一点以后，声音就怪怪的了。我这么跑了7个都有点累了，还有20秒，最后一个，好几个大水坑，刚才过程中跑完也就跑完了，有点冷，跑完赶紧回去。2、1、0，走。结束3分15。如果是好天气，正常有补给的这种强度课训练，应该每一个差不多。就我如果想练到，就维持现在238的水平，每一个得练到差不多33或327、328以内。半马想要突破73分，可能得跑到320以内。半马想突破73分的话，平均配速就得是事实上得跑到3分25，差不多。切线做得好一点，3分26。像我上一场3分27秒点几，是73分19秒。所以再快1秒就够了，就比较极限。好，自由模式放松了，11公里，直接回家。啊，不对，直接回住的地方。在北海道没有家。哎，小伙伴们，6月27号星期六，在札幌台风来的大雨中，20个1分钟快慢，非常痛快。高驰前2天更新了 APP， 然后更新了固件，今天又更新了。那个录音那个地方又实时那个波形，挺有意思。还有它那个心率恢复的那个心率恢复，那个不仅仅是运动结束之后能测2分钟，你在组间也可以手动用表去测，好像说是能在 APP 里体现出来。回头大家试试。今天我早上起来看固件也有新版本，可以更新一下。哦。今天痛快，其实一共就跑了13公里多。回住的地方吃饭，然后我们今天白天打算早早的去札幌机场。札幌新千岁机场还是挺好逛的，驾驶我想逛逛。然后我工作半天，下午我们飞回去。但愿旅途一切都顺利。今天跟大家分享下雨天的河边的跑步，我觉得就是我们互相去激励，但是激进不冒进就好。然后还是在札幌，祝大家呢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下回再见。